马上开学了，如果你担心孩子英语跟不上，别着急，给大家分享一个很实用的小工具，不光能练 CAT-PAT 这类考试口语，还能跟着学校的课本，帮孩子把教材内容好好的练透。像人教 PAT、意林、牛津、外研社这些主流版本基本都覆盖了，目前一共支持9个大版本，所以不管孩子学校用的是哪一版，基本都能找得到对应内容。特别喜欢它里面的2个功能，一个是单词闯关，它把记单词做成了游戏闯关的形式。第一关先预习或者复习这个单元的重点词，第2关让孩子选择单词的正确意思，第3关跟读例句 ，AI 当场给发音打分，帮你纠正。最后还要能拼写出来才算过关哦。这么一圈下来，单词就不是死记硬背的了，孩子真的理解也会用了。第一个功能是口语练习 ，AI 外教会根据课本内容提问，和孩子进行问答练习，就像有个外教在旁边陪练似的，每天4-5分钟，孩子开口说英语明显自然多了。Welcome to the textbook practice session for Unit 2. What a day! My name is Brandon, and I'm your teacher. Let's begin. What time do you usually get up? 不管是课前预习还是课后复习，或者想兼顾考试和课内巩固，它基本上都覆盖到了。建议大家也让孩子试一试，说不定开学以后就能看到进步呢。